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onia， 她是哈娜姑这边。我今天呢，想要拍那个 Messenger 成品给你们看，因为还是有很多网友留言说想看成品，或者是私讯告诉我他做起来是怎样，或是他到底长什么样子。所以呢，那我今天就需要来开 Messenger 喽。我刚从冰箱拿出来，你看，冰冰的。如果你不想吃那么冰，你可以把它拿出来退冰一下子，但它还是冰的。先打开，这样分离式的盖子。我影片有讲嘛，这样分开是就是让那个压力不要把盖子就卡在这边。如果你盖子是它是连带式盖子的话，就会很难开。那这样就会比较好开一点，因为这样剥开就好。嗯，哎呀，几乎是成一个。我今天怎么？天啊，觉得崩溃。我刚刚那一罐，整罐打翻了。我今天早上也把柠檬水打翻。今天果然不是我的天。啊，好浪费哦！所以我只好再重开一次给你们看啦。好险我还有，因为我这礼拜做六罐，所以代表它其实是会滑下来的哦。虽然它看起来重重的是固体，给你们看里面，它上面铺，我上面是铺那个巧克力 protein 的那种，我不知道讲什么，谷物吧。然后 granule 吗？对。然后我这样挖，小心给你们，小心一点。奇异果草莓，我跟小编每次吃完一整罐就会想去上厕所，因为它真的是很健康又很营养的一个帮助消化的一个食物。因为最主要是奇亚籽，你们看到奇亚籽嘛，它变成就它膨胀，它膨胀之后麦片跟其他籽整个都会这样飞起来，就这样满满的这样一罐，然后再搭配水果。我刚是忘记介绍哈娜姑，她是哈娜姑。我都很喜欢故意把巧克力就上面那个巧克力谷物不要搅下去，然后这样挖一口，然后这样搭配一小口香菜。粒粒分明的麦片。剩下这样，超级爽，真的，一直吃一直吃。来抓我啊！抓我啊！好啦，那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分享啊，它真的是一个很棒很健康又很好吃的食物啊。如果还想看我做什么样的影片呢，记得留言跟我讲。如果喜欢今天这部影片呢，也记得按赞哦，订阅我的频道。
然后要爱护狗哦。好，那我跟大家说拜拜，这是领养代理购买，这是领养代理购买，我要赶快去上课。